其实啊，我最近就很常自己一个人住在我的 condo 休养。最近有一位神秘人物出现在我的家，煮饭给我吃，我的一天三餐都是他来照顾我的。好、OK， 来炒一个两分钟。谁要来我家吃饭？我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ladys 琪琪。Hello， 欢迎回到来我的频道。你们看标题有没有被吓到呢？其实啊，我最近就很常自己一个人住在我的 condo 休养，加上好人最近工作也比较忙，所以我都比较常自己照顾自己。最烦恼的呢，就是解决我的一天三餐。不过就如标题一样，最近有一位神秘人物出现在我的家，煮饭给我吃，我的一天三餐都是他来照顾我的。我要跟你们介绍，苍狼就是他，他叫做 Cody Network。 所以 Cody 不是一个人，他是一位机器人。帅耶，放在厨房有没有觉得很有高级感？他真的是我近期的厨师机器人，因为近期我怀孕了嘛，所以也特别注重自己的饮食。可以呢，当然是在家煮哦，吃家里的就是最好的。有了 Cody 点点问这个机器人呢，我想要吃什么 Cody 就会煮给我吃，好人一次都没有煮过给我吃哦。你说是不是嫁给 Cody 好过嫁给好人？开玩笑啊，这个真是一个借题发挥啊。我还是很喜欢好人的啦。我简单的给你们看一下它的 tools 牌，里面这里就是有一个刀的，然后它还有两个可以换的头子，这里有两个蒸笼，这是立东西的。所以它不是那种普普通通，好像只能帮你搅拌加热的那一种机器罢了，它会煮一千多种菜谱，只要呢你动一动食指，然后打开这个荧幕。那个歌有点大声，好像不能关小声。Covid Cody Cody Friendly， 它是精通炒、蒸、炸、煎、炖、麻碎、发酵等等食物种的烹饪工具，所以很快就可以把切好的食物变成一道美食。好人好像只看过他煮梅鸡吧，其实 Cody 比较厉害。看哦，它这里真的是有分很多种 category， 比如说你想要吃 breakfast 啊，你就可以在这里参考；你想要煲汤啊，很多汤品，就是它有分成很多种类的，像是中餐啊、面食、开胃菜、特色地道菜色、甜品啊、酱料啊，甚至你看 baby food 都有啊，真的是很多菜式给你选择，是不是应该叫浩人来跟？先生，学做几道菜嘞？好啦，现在刚好就是要准备晚餐的时间了，我就在这里示范一下给你们看，到底怎么用这个 Cody 吧。我先准备食材，我昨天呢就把我想要煮的菜 add 在这个 favorite 那边了。我今天打算煲汤，煲汤的时间要两个小时，然后打算炒一个包菜，只需要六分钟哦，很快哦。还有就想到我想吃贡蘑菜，贡蘑菜只需要三分钟就炒好了。我要怎样准备食材呢？其实我昨天就跟着这个 ingredient 这里去准备好了食材啦。先炒最简单的包菜，只需要准备包菜，然后我没有准备猪油渣，因为我不要吃猪油渣比较好。 garlic dry chili salt 还有这个味精还有 vegetable oil。 包菜就是这么简单啦、啊、首先教你们怎么量，我们就根据这里他要的多少 gram 这样子去看，好像 garlic 10 gram， 这个也是 Cody 的机器里面送的秤。首先呢，我都会这样子，我会把它归零，就要量10 gram 的蒜泥，两粒吧，然后5 gram 的橄榄球，我很喜欢吃辣的，等一下那个宫保鸡也是辣。现在就包菜，包菜350应该是。337差不多，就这样。我要开始炒菜，它是这样子的，你要开始的时候你就按 run， 然后它就会叫你加40 gram 的油，那我就 OK。 来，我已经量好的油， OK， 它现在呢是倒数着嘛，其实你看它里面在 heat 着那个了吗，那个油很热哦，它现在是180度，好热。10，接下来它应该会提醒我，噔噔
噔，他就叫我加这个10g 的切好的咖喱，还有干辣椒下去。然后之后呢，他就讲你放完过后就按 OK 哦，他就会开始炒了。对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他来炒一个13秒，准备包菜。锅底在煮饭，我在他旁边做助理。在这个时候，你又可以去洗菜啊，准备你下一道要做的菜，你就可以省时间哦，因为有人帮你在炒。3、2、1。然后之后他就叫我加包菜了。OK， 来炒一个2分钟。放4g 的盐。其实如果你们已经熟悉了的话，你们可以不用量的。我真的是想要给你们知道它煮出来真正好地的味道。之后他就叫我用这个来 flip 那个 cabbage from 这个 button。然后就按 OK， 好了，最后一个 step 了，好了，刚刚好了，他会唱歌给你，要看我的食物了。香哎，我忍不住想要 try 一下。这包菜我是第一次叫口弟煮，谁要来我家吃饭？我煮，好吃哦。下一道菜。已经在准备这下一道菜。刚刚波弟在煮的时候呢，我就已经在量这些食材。就现在要煮的是宫保鸡，等等，我还有助理帮我切我的鸡丁。那我现在就要开煮啦。来，我们选宫保鸡，然后呢，这个就是它的 ingredients 比较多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可以开始煮了。So 他讲 please add 1g 的 white pepper powder， 3g 的 dark salt， 4g 的黄。腌制我的肉馅，这个是刚刚 Cody 那边叫我调的，先腌制10分钟，放在菜。Step 2， 加油下去了。我直接加在刚刚炒包菜的，没有洗，一时打的。刚好都起立，我还另外加起立。如果你有麻椒，也是可以现在放哦。我们华人最注重就是慢火爆炒嘛，火力有10档的火力，可以根据菜谱切换。那爆炒火力值可以到80度那么高。现在就要放鸡肉了。放鸡肉。还有就是 10g 的豆瓣酱。还要花生，我放料豆，然后放那种盐，还有味精。它在烹饪过程哦，只有水蒸气罢了。即使哎，你们家没有安装油烟机啊，它也不会弄到你整间家油油这样子，没有油油，所以就会污染你的家具那些喽。你接下来就是放这个徐粉，然后它有教你配10g 的水，最后30秒煮好。然后我给你们看一下，它好了之后会唱歌。叮叮叮叮叮，煮好饭啊！波弟，你真是温柔啊！煮好饭还要唱歌。这个也是我第一次用波弟来煮诶，它的宫保鸡跟我想象中有点不一样啊，可是味道很像。看到我这两道菜都有放辣椒，一定会拆锅。好像喜欢吃辣，是不是想到什么？想到酸鹅辣女啊，就是拆锅真的快一点。那你们拆哦，我这边儿子还是女的哦，在下面狂面。现在是煲汤，我觉得这个还蛮贴心的。你看它有这一个 step， 就是洗肉的，就是它要放那个姜片，还有这个 spring onion 去去掉那个血水。这个 step 还蛮不错。莲藕，4g 的糖，你就分1g 嘛了哦，有香哦 ，OK 啊。40分钟，我们可以去休息了。我直接给你们看包好的效果吧。哇！包好的糖，那现在要上菜了。擦的，来，先看看姐夫里面
鸡，还有就是我们的汤，我刚刚只是加了1g 的盐而已哦，真的蛮鲜甜，就是全部这个肉跟面骨的熬出来的那个味道。嗯，今天我也是说了，我本来以为它会很硬的，可以。这就是 Connie 煮菜的食物啦。啊，那 Connie 他除了可以煲汤啊、炒菜啊这些，他还可以做饮料。好像我现在怀孕了嘛，很多人都讲，他都讲好。Connie 他其中一个最简单的 recipe 就是煮豆浆。今天就是有买了这些soy bean，他用20分钟内就可以煮好了，然后你可以喝3-4次喝都够。而且他的豆浆是非常浓郁的豆浆啊，就完成了啦。其实真的非常简单。洗干净加水，然后它就会煮了，然后再打滑它，然后就煮好了浓浓的豆浆。它是没有过滤的啦，所以它是蛮浓的。虽然它是浓了，但是它是很顺滑的。不过对我来说，它打碎的part是3分钟了，它是有一点点的潮。So, 如果是你跟我一样是住 condo 的话，建议大家是早上的时候打这个豆浆哦。OK 啦，现在先去吃晚餐了。吃完晚餐了 ，so 现在我觉得可以来一个总结啊，就是我用了这个 Cody 21，其实大概是1周的时间，我是觉得真的是很厉害，就是家里多了一个懂很多食谱的机器人，有时候我觉得想吃是最麻烦的，我就会去那边刷那个食谱，然后看见有什么可以煮来吃，这样子就让人爱不释手，就是感觉爱他比爱好人多一点。起码他就是解决了我每天在烦恼，哎呀，今天要吃什么的一个三餐的烦恼。然后像是一些我从来没有做过的菜肴啊，你跟着他一个一个 step 的话，也一定会成功。所以不会煮饭的朋友，你的救星来了，因为就算你不会烹饪呢，你也可以用这一台机器，感觉就是自己很会下厨。有这台机器过来，你会发现你自己点外卖的次数也会变少哦。所以你有 Cody 21这个煮饭机器人的话，就好像等于买了28台的厨房小家电这样子。所以说起来，它还算是蛮省钱和省空间。总结来说，就是非常推荐给大家，尤其是厨房小白，像是你刚刚嫁出去啊，想要成为会下厨的老婆啊，我觉得这个 Cody 21就可以帮到你啦。然后希望我今天的影片也可以帮助到刚刚买 Cody 21的朋友啦。接下来我还会去研究更多，我觉得继续研究的话，每一天都会有新的惊喜这样子啦。要常用才会熟手，当你用久了过后，你就会发现，哎，你觉得要放多一点什么调味会更适合你的口味啊，你也可以变成更加的个性化一点啊。当然它是一个机器人呢，你也是可以变动的。我相信在看影片的你们买了过后可能比我还会煮。如果你们也买了这台机器，也可以在下面跟我分享你们使用后的感觉哦。好吧，我会把这个机器的一些详情放在我的 description box 那边，你们想要了解更多自己去了解吧。反正下期见哦，拜拜。